月9日，景甜真微博发出一句话，感恩曾经相遇，愿今后一切安好。一语分手消息引发了热议，随后有媒体跟景甜方面联系，想了解进一步消息，得到了肯定的答复，不过没有做过多的信息透露。早在之前，网上也相继传出两人的情变的消息。两人恋情公开后，媒体多次拍到两人在一起的照片，包括车内拥吻、共翻酒店、头像互动等等，两人的甜蜜似乎预示着好事将近。不过从今年年初开始，两人鲜有被媒体拍到一同活动的镜头，加上社交平台互动减少，这也让外界开始怀疑感情生变。首先是张继科在粉丝群里与粉丝互动，无意间透露出自己的感情状态。其次就是网友发现张继科已经换掉之前公布恋情时在游戏中跟景甜的情侣头像。最后在5/20这特殊的一天，张继科与景甜也是零互动，甚至在对方生日时都没有送上祝福，包括当时景甜新剧开播，整个娱乐圈都帮他宣传，而唯独张继科没有发声。而就在1月11日，有网友爆料称自己在电影院遇到了张继科和景甜，并表示两人手牵手非常幸福。就在网友们以为两人感情并没有出现裂痕的时候，景甜是自己跳出来发微博声明，这都是去年的图了，还拿出来干嘛，还配了旧图两个字。网友们纷纷猜测是不是在表明感情已经是成为过去式了。今年年初二人同框的消息越发的少，